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还好一点，这个地方剪了太秃了，这个地方，是不是前面这里疼的？下次剪指甲拼着剪，不要往里掏。没剪圆滑，它这好秀。就这个。不要使劲往里掏，就拼着剪，不行了就忙。这样没泡，泡过以后那皮好清理。哦，没泡。泡了皮不好清理。没泡皮好清理啊？你慢慢弄吧，也能弄干净。主要这边。疼不疼？疼，这个脚最疼。你还严重了？对，不疼不疼的。哪里？这也是外面，是不是也是外面？你是不是往自己往里掏？没往里掏。拼着剪，就连拼着剪。我的脚都没剪过，反正不敢剪，太疼了。